范，这个范围的话是涨跌幅好了。如果它的前面的符号是向下的话就绿色，向上的话就是红色。哦，那像这样的程式的话，如果你要撰写，要该怎么完成哦？实际上呢，这个部分也非常的简单。好，如果用我刚刚的那个逻辑哈来撰写程式的话，其实哦，第一步当然哦，你可以先怎么样插入一个程序。这个程序啊，假设我给它的名称叫做股市的一个 sub， OK， 好，按确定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就产生一个 sub。第一步，第二步的话呢，就是确定你的范围，回圈的范围。那回圈的范围的话哈，我们就是什么呢？其实只要这一栏就好了哈。所以这一栏的第二到它的最下面，所以呢哈，我们就是给它一个范围叫 for。我先打一个 tab 好了 ，for i 等于多少呢？二好了哈，从二到多少呢？到这个最下面的范围。那最下面的范围哈，其实这个地方干脆你就直接打一个，从哪一个呢？从 range 刮弧哈，哪一个格子呢 ？G 二嘛哈，所以这边的话你打一个 G 二的最下面那一个。G2 的最下面那一个的话就是点 END AND 齁，那这没有宣告变数也没关系啦，直接就取得结果就可以了。DOWN 齁，往下，然后呢它的最后一列就是 RO 齁，然后呢这个就是从2到最下面的这一个。OK， 那范围确定之后的话打一个 NEST。第一个呢确定范围，第二个的话再来做什么，因为我只要齁一栏啦，所以没有只有列没有栏齁，没有栏的部分，所以一个回圈内一个回圈就可以了。再来的话呢齁，我要判断嘛，所以呢 if 什么呢，就是这个里面的格子前面的这个字，第一个字